每当这个声音响起，大家就知道该坐下来看 Netflix 的电影和影集了，但是却很少有人知道这个开头音效到底是怎么来的。Let's find out！ 你是否在每天打开 Netflix 的时候，好奇着它开头的音效到底是怎么来的呢？好，没有，我知道，但现在一问起来就有点好奇了吧？Netflix 开头的音效虽然不到3秒钟，但是却深深的烙印在它2亿多位用户还有寄生虫的记忆当中，也是全世界最成功的音乐商标。所以今天就来了解一下它背后的有趣故事吧。Netflix 经典的开场音效在2015年初次上线，但在上线前可是花了整整1年的时间设计。而它背后的大功臣就是 Netflix 的产品副总裁、影像制作人出身的 Todd Yellin。Netflix 上充满了丰富的影像内容，这让 Todd 深刻体会到，除了影像 logo， 他们还需要一个音乐 logo 来让观众记得那种看 Netflix 的感觉。The thinking was, shouldn't we have a sound that when you hear that, it makes you think of,Wow, I'm about to get a treat. I'm about to get an amazing story that's very relevant to me. And that's most importantly, cinematic in my home. 于是 Todd 找上了曾荣获奥斯卡的声音大师，参与《英雄本色》、《神鬼猎人》和《饥饿游戏》等大片的 Lon Bender。Todd 表示，他希望成品能简短、有趣，而且给人看电影的期待感。尽管过去已经有非常多著名的电影开场音效，像是迪士尼、20th Century Fox 或是 MGM 米高梅影业的狮吼，但这些都是在戏院里播放的，观众们特别空出了时间来到电影院，付了门票，买了爆米花，所以这些比较长的开场音乐能够堆叠观众的期待感，开启一个独一无二的剧院体验。但是 Netflix 是一个线上串流服务，没有耐心的观众只想要 click and play 随点即放，不合胃口就要马上换片，这种长长的音效只会让观众觉得浪费时间。 Todd Yellin 和 Lon Bender 不眠不休的试听素材，像是电脑开机的声音和实际念出品牌的厂商，但没有一个符合 Todd 的期待。他希望 Netflix 的声音能够和这些科技电脑公司做出区隔，有独特的趣味感，同时又要能搭配平台上各种不同的电影而不违和。于是 Lon 试遍了各种声音，像是开启的门、时间滴答作响、音乐盒、奇怪的乐器，甚至是拍摄电影的声音。最终挑出了几个选手，像是 Todd 本人相当喜爱的海洋泡泡声，和我们现在听到的 Ta-dum。只是最初的版本声音比较干，而且最后还有一声奇怪的山羊叫。Todd 表示他认为山羊叫有一种怪诞的趣味。为了选出最后的优胜者， Todd 决定交由观众来决定，但他并没有列出所有的选手来投票多数决，而是将这些选手分配给多组观众，让每一组观众只试听一个音效，也不告诉他们用途，就请他们列出音效给他们的感觉关键字。结果出炉， Todd 曾经喜爱的海洋泡泡得到了像是放松、好奇等等关键字，不过最多的是疑惑。至于 Ta-dum 的声音则获得了戏剧感、有趣、开始、简短等等关键字。回到家里， Todd 想到他肩负着上亿观众的期待，于是找来10岁的女儿 Samora 来做最后裁决。没有想到听完了前5名的选手， Samora 毫无迟疑地选了 Ta-dum，看来胜负已经很明显了。不过到底音乐大师 Lon Bender 是怎么做出这个 Ta-dum 的，又是取样了什么物品或乐器呢？其实这是 Lon 用他手上的婚戒敲打壁橱的声音，最后再用电脑软体加上一个深沉的慢速 anvil sound， 就是铁针的声音，最后再来点气音的小冲击，便完成了雏形。然而 Lon 总觉得还少了一点音乐性，那种让人往前倾的期待感。于是他找上了制作人 Charlie Campagna。Charlie 突发奇想，用上了他远在1990年代的旧作品，一段经过2个效果器并且经过反向处理的电吉他声，成了一连串氛围感的音效。而 Netflix 的画龙点睛之笔 The Blossom Sound 开花的声音就在这时候出现了。
And I always had it because it's so beautiful, but I never was able to use it. And it just so happened that I decided to use that piece of audio for one of the submissions that I gave to Lon. And listen carefully right now. Buried in this recording, this happened. That orphan sound found its purpose. It found its parents. 世界上最有名的音乐商标于是诞生了。Netflix 的开场音效不但铿锵有力，给人期待感，更能适用在 Netflix 上所有的影片。最重要的是，它很短。时光流逝 ，Netflix 上除了好莱坞电影，更有了无数脍炙人口的自制影集和电影。于是 Netflix 开始想把他们的电影搬进戏院。然而，简短有力的 Tatum 在电影院里就显得短了。于是他们找上了电影配乐的传奇人物，操刀全面启动、加勒比海盗和星际效应等多部神作的大师 Hans Zimmer。在他的巧手打造之下， Netflix 有了全新的16秒戏院专用开场音乐，并且仍然保留着 Tatum 的精髓。这就是 Netflix 音效的故事。尽管从2015年到现在 Netflix 上的内容不断推陈出新，开场画面也经过了改版，但不变的是这声经典的 Sound Logo 从未退流行。而被问到制作这个经典音效的心得， Todd 表示还好当初没有用山羊叫。那以上就是 Netflix 开场音乐的小故事。 Sound Design 真的是一门艺术，谁知道这短短不到3秒的音效，居然需要花1整年，还有这么多专业人员参与才能完成。所以真的是台上1分钟，台下10年功。许多我们认为理所当然的东西，其实背后都有着不为人知的辛苦。下次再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你就知道你听的可是大师之作哦。好的，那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内容。不知道你现在一天平均会听到这个音效几次呢？1次、5次，还是你有选片障碍听了20几次呢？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哦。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不要忘了帮我按赞、分享，还要订阅我的频道，还要记得开启小铃铛。